宣武阳侯令，所有弟子速及报月台。我们现在的仙居是假的这就是骗子是？难道是冒充仙居的人了？主上的，莫非真是假的？太可恶了，骗到咱们阳侯来了。就是你假扮的吧？嗯。 假冒仙君，你活腻了是吧？你就放心吧，要真出了什么事我担着。啊、武阳侯道：“啊、本侯听闻今日有仙居使者无相仙者前来，未与本侯碰面，别<强>就匆匆而去。啊、再加快把我掐轻了。” 虽不愿怀疑，但太过蹊跷，本侯必须要向仙居一问究竟，法尽玄天，查遍秋毫。 欧阳侯，刚刚你用玄天镜传来的影像，我已经看过。面具背后之人真假与否，本仙翁也必须查个究竟。那有劳仙翁验明正身。 万无闲了，可来出大事了！贤王亲自过来、啊、了，难道假冒之人即将被揭？完了完了完了！这这这这，真的完了！别说话。 算不得假、嗯嗯。君上，怎样了？查到了。 他不是，不是。哎，君上也不用太难过，毕竟一万年过去了，哪那么容易找到那一位啊？本来想着，即使他不是我们要找的人，也要找机会还他一个人情。 是我夺了他辛苦觅得的地草，令他深陷危机。我想跟你要一滴血。哦，那。你就这么信我？我当然相信你，因为你是我的妖啊。可他得知真相，依然视我如友，处处维护。 真没想到，反而欠了他更多。君上，外面有个叫陆离的人找你。你是不是中了什么咒术？积水族久被诅咒困扰，对此略有了解，或许能助你一二。何娜真能帮到我吗？无不是在粉饰着你的生气。 你对他，应该是是爱吧？我现在明白了，陆离，我对赤魂咒只能压制一时 若重伤体亏，或施咒人引动咒术，冲破压制，其反噬会让你更快走向死亡。好了，你应该暂时无碍了，回去小心，别引发咒术反噬。何老，你放心，我会为了柳少。 去找解咒的办法。